全世界的妈妈最不想听到的声音就是孩子怎么又咳嗽了？感冒咳嗽、换季咳嗽、喝奶咳嗽、翻个身也咳嗽，天哪！咳嗽是临床上小儿最常见的症状之一，它多发生于各种呼吸道感染性疾病，比如各类细菌或病毒导致的上下呼吸道急慢性感染。我们临床上常见的感冒、鼻炎、咽炎、咽喉炎，还有气管炎或者支气管炎。再严重的可以有肺炎。上下呼吸道急慢性感染性疾病是咳嗽的最常见原因，大约占综合儿科门诊的60%以上。除此之外，咳嗽变异性哮喘、过敏性咳嗽等一些呼吸道变态反应疾病也是部分小儿咳嗽的原因。而食管反流性咳嗽多发生在婴幼儿的身上，多属于生理性的，随着年龄的增长就会缓解。或者一些异物吸入气管或者支气管，也会出现这种顽固性的咳嗽，这些都是小儿咳嗽常见的发生原因。咳嗽从中医角度看，可以是一种独立的疾病。凡是影响肺湿宣降的因素，都可以引发咳嗽。中医咳嗽分成外感咳嗽和内伤咳嗽2大类，由这种风、寒、燥、热等外邪侵犯肺系引起的咳嗽，我们称之为外感咳嗽。这一类型的咳嗽一般起病较急，病程较短，治疗的时候呢，以宣通肺气、疏散外邪为主。用药呢，不宜过早的、过多的应用苦寒、滋润、收敛、镇咳方面的药物。外感咳嗽多由风寒、风热和风燥所致，所以外感咳嗽又分为风寒咳嗽、风热咳嗽和风燥咳嗽。外感咳嗽中的风寒咳嗽常见于一些体质比较瘦弱的儿童，多发生在冬季和初春季节，或者比较寒冷的环境下。比如说晚上孩子蹬了被子，在久居空调的这种环境当中。风寒咳嗽主要表现为咳嗽、咳痰质地清晰、鼻塞、流清鼻涕，也可以伴有全身症状，比如恶寒、发热、手脚发凉。有的孩子呢有咳嗽，不爱吃饭，发烧，但是体温呢一般不太高。小孩呢也可以有蜷缩的感觉，大便一般质地比较稀，不成形。这个症候期一般不长，常常在1到3天之后发生转归。这个症候呢多见于急性上呼吸道感染的初期。风寒咳嗽我们一般用疏风散寒、宣肺止咳的药物，常用的中药方有杏苏散。由于小儿吃药不太方便，我们可以利用家中的一些食材进行食疗，比如生姜、大枣、芦根、桔梗、甘草，代茶饮或者熬制药水给孩子喝，可以起到祛寒化痰、利咽止咳的作用。风热咳嗽多发生在夏秋季节，或者比较燥热的环境下，或者阳热体质的小儿感受风寒之后很快化热。风热咳嗽主要表现为咳嗽、咳痰量少，或者咳痰颜色发黄、咽喉疼痛，也可以伴有发热、面红目赤。它的舌苔呢一般是薄黄的，
大便偏干，还可能有口臭的情况。这个症候呢，多见于急性上呼吸道感染，或者急性气管支气管炎。那么风热咳嗽的治疗，我们一般用一些疏风清热、止咳化痰的药物。常用的中药方有桑菊饮。说到这个风热的咳嗽，我们居家呢也可以用菊花、金银花，再加一点桔梗、薄荷，也可以适当放入一些冰糖，调一下口感，可以给孩子代茶泡饮，口感非常好。除此之外，还有一个就是风燥咳嗽。风燥咳嗽多见于秋季这种干燥季节，也可以见于久咳之后伤津，或者房间里空调暖气比较燥热的时候加上孩子平时又爱吃一些比较高热的食品，像巧克力、糖果、干果等等，这种情况下会产生孩子有内热的情况，容易引发咳嗽。风燥咳嗽的特点是干咳无痰，或者咳嗽痰少，嗓子痒、嗓子干，有的可以伴有口臭。风燥咳嗽的治疗一般以清宣润燥为主，常用的中药组方有桑杏汤。风燥咳嗽呢，也可以用食疗的办法。可以选用适量的银耳、莲子，加一点川贝、梨皮，熬制药水给孩子喝。对于风热型、风燥型的咳嗽，这个办法都是适用的。在家中，家长可以用简单的一些按摩手法和穴位贴敷来治疗小儿咳嗽。对于平素容易外感咳嗽的小儿，可以按摩膻中穴、肺腧穴等穴位。下面呢，我给大家演示一下。比如说，我们点揉按压膻中穴，我们可以用拇指按压膻中穴。膻中穴在两乳头连线的中间。我们轻轻地给孩子按压，在按压的时候要注意皮肤和拇指不要发生摩擦，只是在原位点揉按压，用力不宜过大，避免把孩子的皮肤损伤。因为小儿的皮肤一般都比较娇嫩。在背部我们可以按压肺腧穴，方法呢与按压膻中穴是一样的，每次可以按压10几次，然后呢再按压对侧。关于药物敷贴，我们呢也可以选择这几个穴位。如果是风热咳嗽，我们可以用黄芩、黄连、大黄、双花、连翘，将这些药物打碎，用醋调制，然后进行穴位的贴敷。如果是风寒咳嗽，我们可以用生姜、白芥子、麻黄进行穴位贴敷。本期主要讲了小儿咳嗽的外感咳嗽，学会了辨证论治，居家调理就比较简单了。下一期我们将讲一讲小儿咳嗽的内伤咳嗽和其他类型的特殊咳嗽，中医如何进行调理。